把这安胎的古方大补汤喝了。我凌晨4点特意起来熬的。妈，这汤里是不是放了花生酱？我不能碰花生，我过敏。过敏？又来这套？花生养人？我吃几十年花生都好好的，哪有那么吓人？嫂子啊，你可真金贵。我妈大清早熬的汤，你一句过敏推掉，就是嫌咱家东西脏。长辈好心，喝一口而已，媳妇儿别扫婆婆兴。不是挑剔，是真过敏伤身。医院诊断书都在。诊断书算个球！我告诉你，顾小娜，你肚子里怀的是我陆家的种，这汤是给我孙子补的。你不喝，就是想饿着我孙子，害我孙子。我给陆晨打电话。干嘛？还想打电话告状去？当着这么多亲戚的面，你敢下我这当婆婆的脸？喝！啊！你放手，我真的会出事。出事？上次你说花生要命，你娘家照片里明明摆着花生。嫂子，给你脸了是吧？我妈为你是看得起你，那是别人的盘子。看见没？喝了，啥事儿没有。我拍下来发家族群，让老陆家的人都开开眼。什么过敏？装的。城里娇气包，今天露馅了吧？呀，我的妈！他脸怎么紫了？这不像装的啊！别动他，他就等着人扶呢。一扶他就该讹上了。家人们看好了啊，影后级表演。装，接着装，腿都会打停了，演得跟真的一样。今天当着全家的面，我就要撕开你这张画皮。包给我。翠花，她嘴唇都青了，要不叫个救护车吧？喊什么救护车？一趟几百块，街坊邻居看笑话多丢人。她就是演。你别多事儿，我妈说是装的就是装的，一会儿她自己就爬起来了。小梅，你看她那脸，人都紫了还装。她就是戏多，上回摔一跤也说要去医院，最后不也没事儿？这种城里女人就爱拿捏人。翠花，要不还是看看吧。我今天就把话放这儿，谁打120，这顿饭钱谁出？孩子3个月，娘俩今天要是折在这儿，我死都不闭眼。小子，谁干的？他碰花生了。喝了口汤而已，他装的。打什么120？多少钱你知道吗？传出去人家笑话。滚开！她是我老婆，她肚子里是你孙子，你再拦一下，你就没有我这个儿子。陆晨，你冲谁吼的？我是你妈，她一个外人，你为她吼你亲妈？她不是外人，她是我媳妇儿，孩子他妈。倒是你，她说了她过敏，说了2年，诊断书你也看过，你是不知道，还是不信，还是根本就想试试她？她就是想试，拿我和孩子的命试。过敏性休克，抬人，快！大夫，用不着，他就是装的，小题大做。装的，喉头白肿，血压往下掉，再晚10分钟人就没了。孕妇过敏性休克要出事，你懂不懂？让开！这钱我可不出啊，谁叫的车谁掏钱。小娜，你撑住，你和孩子都得撑住。缴费单呢？花多少钱了？抢救费3800，抢劫呢？我就说别来医院，掉2瓶水的事儿，非要遭这个罪。就是妈，等他出来，这钱得让他娘家出，是他自己体质不行，赖不着咱家。患者过敏性休克，胎心掉得厉害，随时有生命危险，孩子随时可能保不住。病危通知书、讨胎知情书，家属马上签字。哥，你看清楚啊，下面写着预交2万，2万，咱家哪来的2万？别磨蹭了，里面等着用药，
晚1分钟就多1分危险。不能签，签了字就得进抢救，进抢救就得花好几万。我打听过，这一签，钱就跟流水似的。他一个装病的，命硬着呢，死不了。你疯了！里面躺着的是你儿媳妇，你孙子！医生，麻烦再拿1份，我签。妈，今天这碗汤是你灌的，这2张单子是你撕的，我都记下了。小娜和孩子要是有一个出事，我这辈子跟你没完。行了，行了就好。命是抢回来了，孩子暂时也保住了，但胎相不稳，绝对静养。记住，这是过敏性休克，不是小事。再来一回，神仙难救。孩子，妈对不住你，但就这一回，往后谁也别想再碰你一根手指头。昨晚抢救了40分钟，医生出来3趟，我这条命去了半条。小娜醒了，你看这事儿闹的一场误会，妈哪知道你是真过敏呢？妈给你炖了肥肉汤，大补，快趁热喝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这体质也太不顶用了，一口汤就躺进医院，花了大几千，以后我孙子随了你，可怎么得了哟？够了，赵翠花，误会。我说了8遍我过敏，你按着我灌，这叫误会。我倒在地上抓救命药，你把我的包抢走，还举着手机拍，这叫误会。医生下病危通知，你抢过去撕了，说我命硬死不了，这也叫误会。你这孩子怎么翻旧账？这不是旧账，这是昨天的账。视频你自己发的家族群，全家都看见了。你不是要撕开我的画皮吗？现在画皮撕开了，露出来的是你的脸。顾小娜对我妈什么态度？她是长辈，长辈差点害我跟孩子出事也算长辈。护士，麻烦叫保安，他们扰乱病房，不准再进来打扰我休养。顾小娜，你敢赶我？我是你婆婆。陆晨，你看看你媳妇儿反了天了。妈，小娜说的对，你走吧。我是你妈，辛辛苦苦拉扯你这么多年。没错，你是我妈。昨天以前我事事都让着你，你数落儿媳，我次次从中调和，处处维护你，直到我亲眼看见她紫着脸躺在地上，亲眼看见你抱着她的救命药，举着手机拍的。妈，那不是嘴碎，那是要人命。我不活了，大家伙都来评评理呀！我就是给儿媳妇送了碗汤。送汤？你不就是网上那个吗？给花生过敏的孕妇灌花生酱那个视频我刷到了。这套以后没用，请他们出去。小娜，对不起，这2年是我瞎。道歉没用，我要的不是你两头哄，从今天起，站好你的位置。我站你这边，这次是真的。陆晨，这事儿没完，他那种人不会认错，他只会想办法把自己摘干净。家里那罐花生酱、熬汤剩下的渣、垃圾桶、客厅的监控，全是证据。你现在就回去，把监控视频存到云端，把剩的汤装起来送去检测，一样都不能少。你是说我妈她会？她会，你信我。我现在就回去。这份是留给他的，钓鱼得有饵。死丫头，看你还拿什么告我？干净了，天衣无缝。他在找什么？找摄像头的电源。他拍视频那天就往客厅角落瞄了好几眼。他真来了，你全说中了。让他扔。小区的垃圾桶边上有监控，路口也有。他扔到天边去，都有人看着。小娜，那锅里的汤没了。没事儿，下午送去检测的那份早到机构了，冰箱里还冻着一份。他毁的只是留给他自己的那份饵。儿啊，小娜好点没？
妈这2天也没睡好，心里惦记着呢。妈，你这2天没回我们家吧？回你家干啥？我又没你家钥匙。没有就好。家里丢了点东西，我还以为进贼了，要报警来着。报什么警？许是你们自己记差了。妈还有事，先挂了。到这一步，最后一点侥幸也没了。送检汤样中挤出高浓度花生蛋白成分，对花生过敏人群可致严重过敏反应，危及生命。小娜，那天要不是我提前回去，没有要不是，我们赢在了想在他前头，往后每一步都得想在他前头。各位亲戚，我把话说清楚，那天的汤我根本没放花生，不信的话，谁去我儿子家看？厨房干干净净，哪来的花生酱？是顾小娜自己嘴馋，偷吃了花生，赖到我头上。自己偷吃花生进医院，反咬婆婆下毒，这样的儿媳妇，天打雷劈！哥，你睁开眼看看吧，你媳妇儿拿一条命讹咱们全家，妈把你拉扯这么大，你的良心呢？我就说嘛，翠花不是那样的人，现在的年轻媳妇心眼太多了。小娜这孩子看着文静，没想到可怜翠花，好心当成驴肝肺。陆晨，你出来说句话，你到底是姓陆还是姓顾？别急，让他们说，说的越满，脸伸的越直，打起来才响。什么时候打？就现在，报告、监控、扔垃圾的视频，还有病危通知书，一样一样的发。每发一样，停1分钟，给他们留够害怕的时间。各位长辈，既然你们要个说法，那今天我就给个说法。东西有点多，请各位耐心看完。看完之后，还想骂的，随便骂。哟，还想翻案呢？洗吧洗吧，我们看着。这是那天那碗汤的检测报告，高浓度花生蛋白。我妈说没放花生，报告说放了。报告能作假，现在什么都能造。就是花几百块钱，想要什么报告没有？陆晨，你为了个外人，连亲妈都栽赃。第二样，云端监控视频，家验全程。这也可能是小娜提前知道汤没事，故意演的。我妈说厨房干干净净，没有花生酱，当然干净，因为前天夜里11点她自己去打扫过了。没放花生，她半夜跑去销毁什么？演戏的人需要毁证据吗？这是病危通知书，医生说我媳妇儿和孩子随时会出事，让家属签字。我妈抢过去撕了。她说签字要花好几万，她命硬，不会出事。各位，她撕的时候，抢救室的红灯还亮着，里面躺着的是她的儿媳妇和她天天挂在嘴边的孙子。各位长辈，这就是你们口中好心当成驴肝肺的翠花。这就是被欺负的亲妈，还有谁想评理？我等着。说得越满，脸伸得越直，打起来才响。婶子，做人不能这样，人家怀着孕那是2条命。翠花，去给孩子赔罪吧，趁着人家还没把事儿做绝。翠花，你让我们这些当亲戚的脸往哪儿搁？那天在饭桌上，我们也跟着起哄了。小娜，大伯母对不住你。陆晨，我是你亲妈，你居然装监控防我，曝光这些是想让我身败名裂。我真是白养你了，当初真该直接丢下你。监控是防小偷的，没想到防住了你。毁了你的从来不是我，
都是你自己做的。还有妈，你刚刚这句话，我也录下来了。明天去派出所，报告、监控、病历、病危通知书一样不落。明天就去。明知对方重度过敏，仍然强行灌食含致敏物的食物，造成孕妇休克，下达病危通知，事后销毁物证。这个案子我们受理了，故意伤害可能还不止。小娜，立案了，证据很扎实。陆晨，这不是功劳，这是我们娘俩的命换来的教训。反了，全反了！儿子告老娘，忘记这头一费，我不活了！找咱两个吧，家里就剩这几个碗了。妈，光喊没用，不能这么算了。我哥现在是被那个女人迷了心窍。对，我把他工作搅黄了，我看他没了工作，拿什么给那个女人撑腰？拿什么付医院那些冤枉钱？我含辛茹苦30年，养出个白眼狼啊！家人们都看看，这就是我哥的公司。我哥叫陆晨，工程部的项目经理，帮我妈把事情顶上去，让大家评评理。都给我躲开！我儿子有身份有地位，看谁敢为难我！不见陆晨的领导，我今天就不走了。陆晨，你狠心，我只给他喝了1勺汤，你竟然把我送进去！你撤了案子，妈立马就走。你不撤，妈今天就在你公司门口让你难堪。妈，看看横幅，再看看你这身衣服。在家穿200块羊毛衫，闹事特意换破补丁衣服，你连卖惨都要打扮一下。王总，各位同事，今天让大家看笑话了，但有些话我必须当众说清楚。这是我妻子的病危通知书，她怀孕3个月，对花生重度过敏，我母亲明知道，还当众强行给她灌了掺花生酱的汤。这是检测报告，汤里检出高浓度花生蛋白，我母亲涉嫌故意伤害我怀孕的妻子，我已经报案，法律怎么判我认。想让我撤诉，难道我妻儿差点出事就一笔勾销？办不到。给怀孕的儿媳妇灌花生酱，这是人干的事儿。阿姨，我也对花生过敏，强行喂花生酱是会出人命的。您管这叫一口汤？扰乱办公秩序，拉横幅诽谤员工，该怎么处理怎么处理。你是条汉子，是非面前不和稀泥，项目交给你，我放心。给你1周假，回去照顾媳妇儿。公司站在你这边，法务那边你随时可以用。聚众闹事，拉横幅诽谤他人，考虑你年纪大，这次警告，再有下次，直接带走。妈，硬的不行，来软的。我哥吃软不吃硬。小时候您一哭，他连压岁钱都能全交出来。您忘了您的绝活了？我就不信儿子真能眼睁睁看着亲妈出事。下午3点前必须撤诉道歉，当着全家人给我磕3个头。我全程录着，真出事儿全是你们逼我的，不然我就从这儿下去。我去看看。站住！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你去了打算干什么？你去了就正中他的下怀，你一到场一心软一松口，前面所有的事儿全白费。你怎么确定？他腿搭外侧，鞋子没脱，还借力靠着栏杆，他算的就是这个，他根本不会跳。真想走的人，不会提前拉一群观众，更不会定3点期限。总不能置之不理，出事谁承担？不能妥协，交给专业人员处理。3号楼5楼阳台有人要出事，请过来处理一下。他直播闹事，以出事逼迫撤案，我持有录屏证据。你们干什么？我这是家务事，谁叫你们来的？我不跳了还不行吗？以出事胁迫他人，扰乱公共秩序，请跟我们回去接受询问。我不去，我是被儿媳妇逼的，你们不抓他，倒来抓我。是他逼你，他还躺在医院，反观你涉嫌故意伤害，案件还在办理。
取保期间闹事儿只会加重处罚，消防救援费用也要追责。继续闹事，处罚将会升级，你好好考虑。小娜，你说的对，他根本没想跳，他只是笃定我们不敢赌。以后他还会有新花样，但没关系，他出一招，我们接一招。凭什么他们母女成了全网的笑话？凭什么那个女人躺在病房里，还有人前呼后拥的护着？妈的招数全废了，横的不行，软的不行，闹的也不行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嫂子，我替我妈来给你赔个不是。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我倒要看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东西放门口吧，话我听见了。嫂子，我妈知道错了，她乡下老人不懂过敏的厉害，在家哭到茶饭不思。大家终归是一家人，不该一直结怨。但她很奇怪，昨天还直播间骂我，今天主动示好。黄鼠狼上门，没安好心。嫂子，那我不打扰你休息了。好狠的丫头，汤是明着灌，这是暗着熏。我要是在这间屋里睡一夜，都不用她动手。麻烦帮我换病房，房内被喷了含有花生的东西。我是重度花生过敏，刚下过病危，请通知保安拦住那个红外一桃女人，她还在住院部。干什么？大白天凭什么拦我？我看望嫂子犯什么错了？坦坦荡荡就别怕检查，主动打开，不然就等执法人员来。你往病房里喷的什么呀？那是我的香水儿，花生味儿的香水，喷在你重度过敏的嫂子病房里。他刚闯过鬼门关，身怀6甲，你非要逼出人命！陆晨，你敢打我，我告诉妈去！告诉妈？不用了，我直接告诉执法人员。我要报案，有人蓄意在花生重度过敏的孕妇病房喷洒花生剂，人赃并获，医院监控可以作证。哥，我错了，我就是一时糊涂，我就是想吓吓他。哥，你救救我，咱们是亲兄妹啊！亲兄妹？我媳妇喊你一声妹妹的时候，你往她床上喷毒的手抖过一下吗？自己调的，她花了多少心思在这上面？调这瓶东西的时候，她心里想的是什么？不用我说了吧？完了，全完了。一个立了案，一个进去了，我们老陆家的脸全让你们丢光了。老规矩不能丢，天下没有儿子告老娘的道理，都去医院。我就不信这么多长辈压过去，陆晨那小子还敢不低头？陆晨，当着长辈给你妈赔罪磕头。咱们本是一家人，你妈脾气急躁，并无恶意，妹妹也尚且年幼，一家人哪有解不开的仇？撤案签谅解书，这事儿就此翻篇。家丑不可外扬，你把亲妈亲妹妹送进去，你在族里还怎么抬头？你妈当年怀你受尽苦楚，生你是九死一生，你就是这么报恩的？那媳妇儿不就是喝了口汤吗？人不是好好的吗？至于闹到执法队去吗？听见没有？长辈们都发话了，签字。爸，小娜躺在病床上的时候你在哪儿？小梅往病房喷花生的时候你在哪儿？现在让我签字，你倒是跑得比谁都快！混账！我是你爹，天下无不是的父母。各位长辈，先别急着让人下跪，先看看几张纸。第一摞，抢救费、住院费、保胎费到今天为止47300块，明细都在这儿，还有病危通知、陆小梅的拘留通知书。她故意在病房喷花生制剂，我若留在病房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有谁觉得他们无辜，愿意谅解，
就在纸上签字。第一，这4.7万的医药费，签字的人承担。第二，往后我们娘俩再出任何过敏的事儿，签字的人负全责。怎么不接了？刚才不是说就一口汤吗？不是说人好好的吗？人好好的，4.7万的单子怎么来的？既然他们冤枉，这字应该签的理直气壮才对。来，哪位？你们倒是说话呀！建国啊，这事儿是你家理亏，灌花生酱那个视频，我孙子给我看了，下不去手啊，这字儿没法签。好，你们等着，这个家我看你们怎么待下去。爸，道理讲不通，长辈也搬完了，你还有什么招，一起使出来吧，我接着。小拿，我爸最后那句话提醒我了，那套房子要是我妈有，我爸有，小梅也有，我们出院回去就是回到他们眼皮子底下，防不胜防。我想好了，换锁只是治标。我要把房子卖了，搬到你妈家附近去。想清楚了，那是你们的婚房，你攒了6年首付。房子是死的，你和孩子是活的。再说了，卖房的钱够在你妈那边付个新首付，新房子，新钥匙。这回钥匙只有咱们俩有，一把你的，一把我的，第3把放你妈那儿。从今往后，能进这个门的就这3个人。小娜，你来看。我说这2年怎么攒不下钱？我妈天天哭穷，说家里揭不开锅，说我要钱都掏不起。我每个月多打2000孝敬她，合着我媳妇儿怀孕的生养费全给我妹攒嫁妆了。看这笔，你住院抢救那天转出去3000，备注美美新款手机。你在里面下病危通知，他在外面给我妹买手机。这一家人的账从来就没算明白过。儿子的钱是他的，他的钱是闺女的，闺女的钱谁也别想碰。卡呢？今天就刮痧。钱呢？追回来，1分都不能少。5.8万，1周之内退回来，退不回来，法院见。备注都写着你的名字，一告一个准。那是你妈存的钱，当儿子的跟妈计较钱，你要不要脸？你妹妹的嫁妆，当哥的出一份怎么了？祖上传下来的规矩。爸，规矩是吧？那我也讲个规矩。儿媳妇怀着孕，婆家不能往死里整。这规矩，祖上传没传？我的卡，我的工资，1周少1分起诉。对了，起诉书我律师已经写好了，就等着用。医药费从这儿出，剩下的给孩子存着。陆先生，不再考虑考虑，这价挂高5万也能出。不等了，早一天过户，早一天安生。这房子里你差点出事，后悔吗？我妈半夜进来销毁证据，我妹拿着钥匙随意进出，她早就不是家了，家是人，不是房。这个带走，贴到新家去。妈给你把关，这辈子再没人敢往我闺女嘴里灌东西。妈，辛苦您了。
辛苦啥？我就这一个闺女，以前她受的罪我不知道，如今知道了，谁再想动她，先问问我这把老骨答不答应。别看了，房子上礼拜就卖了，新房中下个月入住，搬家那天车来车往的，你们家没人知道？房子没了，卡冻了，钱也被要回去了。我在里面蹲了15天，出来连家门都摸不着了。我哥这是要把咱们连根拔了。怎么着啊？我早说了，别把儿子逼太狠。现在好了，房也没了，钱也没了。你还有脸说？手表是谁非要卖的？钱是谁打回去的？你个没用的东西！他们搬哪儿去了？听说搬到顾小娜她妈家那边了。好啊，躲到娘家去了，儿子是指望不上了。那我就去会会他那个娘。倒要看看是谁家的娘更横。顾小娜，给我滚出来！大家伙都来看了，就是这个女人接连祸害我们一家人，害得我们家破人亡。哟，我当是谁？这不是往孕妇嘴里灌花生酱的那位吗？上礼拜爬阳台没爬利索的那位，消防车都白请了，今天改行刷油漆了。人家闺女差点让你弄没了，你不躲着走，还敢找上门，这心得多大？关你们什么事儿？你闺女把我儿子抢走了，把我家搅得鸡犬不宁。抢？我闺女嫁到你家，怀着孕差点出事，下了病危通知，你嫌花钱把单子撕了，你闺女往病房喷花生蹲了15天，这叫抢你儿子？我告诉你，我闺女的命是从你手里抢回来的，你儿子不是被抢走的，是被你亲手推走的。保安、物业、泼漆毁物、张贴大字报都拍下来，一张照片都别落。大爷说好就喊2嗓儿，这怎么还动上手了？钱我不挣了，我先走一步。打人啦！仗势欺人啦！我数3声，起来，滚！不然下一回交就不是地了。赵翠花是吧？认识这个吗？人身安全保护令，上礼拜签发的，禁止你骚扰、接触顾小娜及其近亲属。文书给你送达过，你签过字。我这是找我儿子，这是我们的家务事儿。泼漆、毁坏财物、张贴大字报、公然侮辱他人，违反人身安全保护令，3样，样样够格，带走。我不去，我一个老太太。老太太怎么了？上次的保证书墨劲儿还没干呢，这次没有保证书了，进行拘留15天。你等着，我做鬼都不放过你！先把这15天炖明白再说吧。闺女，下来吃饭，妈今天炖了排骨。妈，家里没米了。我在这里面，你跟我要钱？那你说找谁要？我哥拉黑我了。3年，听说这罪要判好几年。我不去，我不去开庭。传票都到了，你不去，会有人来抬你。自己作的，自己受着吧。紧张？不是紧张，是这一天等得太久了。到这一步了，他还是不觉得自己有罪。审判长，我的当事人是一位52岁的农村妇女。
文化程度低，不了解食物过敏的医学常识。他主观上是为了给儿媳妇补身体，本案纯属家庭矛盾，是婆媳之间的误会。被害人平时挑食，当事人误以为过敏是托词，主观上没有伤害的故意。恳请法庭以过失定性，从轻处理，给一个老人改过的机会。审判长，关于被告人是否不了解、是否误会，我们来听一段录音。都看看，我就是想试试它是真过敏还是装蒜。灌下去了，啥事儿没有，我就说是装的吧。想试试这3个字，就是主观故意。他清清楚楚知道被害人自称过敏，他选择用一碗汤，拿2条人命冒险试探。那是气话，我们乡下人说话就那样，谁较这个真儿啊？被告人未经许可不得发言。辩护人说他不懂过敏，可他往汤里放花生酱的时候，是背着所有人放的。家宴上那锅汤，别人的碗里没有，只有被害人这一碗有。不懂的人需要单独下料吗？被害人倒地后，我要拨打急救电话。被告人的女儿按住了我的手机。被告人说叫救护车贵，丢人，他是装的。他还说谁打120，饭钱车钱谁出。当时没有一个人敢动。这件事我一辈子都忘不了。我也有不对，我当时该硬气一点。今天来作证，算是还债。陆晨，妈是为了你好啊，妈是怕他装病拿捏你呀。被告人遵守法庭纪律。顾小娜，你撤诉！你肚子里怀的是我们陆家的骨肉，你忍心让孩子的奶奶进去吗？你灌汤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他是你们陆家的骨肉？被告人明知被害人花生严重过敏，强行就位含花生食物，造成孕妇过敏性休克，险些出事。案发后阻碍救治，销毁证据，拒不认罪悔责，取保候审期间2次违法，违反人身安全保护令，构成故意伤害罪，判处有期徒刑3年，赔偿被害人医疗费、护理险、精神损害抚慰金共计12万6千元。我不服！我是长辈，我是他妈，儿媳妇告婆婆，还有没有天理了？被告人，法律没有婆婆和儿媳，只有加害人和受害人。带下去。儿子，就妈妈就你一个儿子啊！哭吧，哭完这一场就翻篇儿。陆晨，你妈她……从今天起，那碗汤的账清了，法律清的。像是也在说清了。故意伤害未遂，姑娘，收银员天天碰钱碰人，不好意思，我们不招。你是不是那个花生汤家的小姑子？直播里骂嫂子那个？我们小店庙小，供不起。有罚记录的，厂里不收。下一位。以前妈宠着，哥的卡刷着，想要手机有手机，他以为日子就该是这样的。如今卡没了，妈进去了，路是自己一步一步走窄的。
一天到晚躺着刷手机，饭不会做，衣裳不会洗，你妈就是让你给坑进去的。我蠢，主意是谁出的？去公司闹是谁撺掇的？堵医院搬长辈是谁的高招？结果呢？让人家当场问的没一个敢签字，你还有脸说我？我那是为了这个家。这个家早就没了，房子是我哥的，卖了；钱是我哥的，要回去了。你还自然当一家之主，那当的是土地的主。陆晨啊，你妈判都判了，大伯不替她说话。可小梅还年轻，一个姑娘家背着案底可怎么办？以后婆家都不好找。你在城里有人脉，帮她寻个活路。还有你爸一个人吃泡面，看着造孽。你一个月贴补个1800的，就当买个耳根清净。大伯，小梅的案底是她自己往病房喷花生喷出来的，她喷的那个人是我怀孕的媳妇儿。我爸吃泡面是因为他60年没进过厨房，这2样哪一样赖得着我？话是这么说，可到底是一家人。一家人。我媳妇儿病危的时候，这一家人在撕呈直书；我媳妇儿住院的时候，这一家人在往病房喷花生水。大伯，因是他们自己种的，果也得他们自己验，实在咽不下去就慢慢嚼，往后他们不用打了。小娜，我从小到大第一次觉得手机这么清静。这就是他护了一辈子的家，老婆坐牢，闺女啃老，存折见底，他这才琢磨过味儿来。可惜晚了。日子一下子清静了，是非分明的人才配管大项目。看，在洗手指呢。医生，他是不是冲我笑了一下？这月份还笑不了，你这当爸的想孩子想魔怔了。这孩子命大，闯过那么大一关，还长这么好。比我这个当过妈的还仔细。陆晨，发动了，慢点儿，稳当点儿，我外孙可在里头呢。怎么样了？大人怎么样？孩子呢？产妇状态很好，你比她还紧张，回去坐着，别在门口转，晃得人眼晕。随他吧，上回在抢救室门口，他也是这么站的。这孩子是吓怕了。母女平安，6斤8两，大姑娘。拖着头，对，就这样。大男人哭什么？妈，7个月前，医生说他们随时会没。病危通知书我签字的时候，笔都握不住。如今他们娘俩全虚全伪的在我怀里，我高兴，我真是高兴的。这叫念安。这孩子肚子里就闯过一回鬼门关，往后什么大富大贵都不求，就求平安2个字。陆先生，防的也太严了。严点好，我们家吃过不严的亏。妈尝过了，没花生没海，放心喝。哥，嫂子，我来看看孩子。我给他买了点橘子，哎呦，长得真俊，真没眼，随咱们老陆家。
到底是我亲侄女，让姑姑抱一下。站住！再往前一步试试。哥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在里面15天，天天睡不着，天天悔。我现在工作也没有，家也不像家。我就是想认个错，咱们还是一家人。你帮帮我，我给嫂子当牛做马，我还能帮你们带孩子。出去，带孩子，你。上一间病房，你往窗帘上喷的东西，我还留着检测报告。哥，我真的……我女儿出生第3天，你就摸进她的病房，你让我怎么敢信你手里那袋橘子？橘子是楼下水果店买的，你可以查监控。不用查，问题从来不在橘子，在人。信一个人，碎一次就够了。你和妈碎的不是一次，是把我这2年一片一片全砸没了。我女儿没有姑姑，她没有你们这样狠毒的亲戚。走，再来，我叫保安、执法队，一样不少。小娜，我刚才有没有太狠？你不是狠，你是终于学会了先护着谁。我外孙女回家得有个仪式。妈，以前我总想着2头都顾，结果差点把最该顾的人弄丢了。往后，这一桌人就是我的全部。少来这套，把我闺女和外孙女照顾好，比什么都强。来，吃面。本人陆晨，自即日起与赵翠花断绝母子往来，生不养老，死不送终，两不相欠。念安，爸爸把旧账清完了，往后的日子都是新的。赵翠花，你家添丁了，你儿媳妇生了大胖闺女，母女平安。生了，我当奶奶了。孩子多重？像谁？6斤8两，别的你儿子没让说。当年儿媳妇把诊断书拍在他面前，他看都不看，撇着嘴说纸上写2个字就算病了。如今他信了，纸上的字是真能定人生死的。那张诊断书他不认，差点要了2条命。这张声明书他不想认，也得认一辈子。你们可来了，家里都好吧？好，好个屁！你个败家娘们儿！ 12万6，法院把家底儿掏空了，我一辈子的老脸全让你丢尽了。爸，你少说2句吧，要不是你带人堵医院，我哥能做那么绝？我堵医院，喷花生的是谁？蹲拘留所的是谁？我找不着工作，还不是当初帮着妈？帮你妈，主意是你出的。想起了儿子小时候发烧，他背着跑了5里地去卫生院，一路上哭着喊：“大夫，救救我儿子！”那时候他也知道命比钱金贵，怎么后来就看不见儿媳妇肚子里那条命了呢？怎么就说得出叫救护车贵这种话了呢？一碗汤赢了面子，输了儿子，输了孙女，输了后半辈子。新房的合同上个月签了，就在顾母家小区里，电梯房朝南，明年开春交房，钥匙2把，一把顾小娜的，一把陆晨的。闺女今天乖不乖？乖，就是拉了你3回。吃饭了，今天排骨汤我尝过了，放心喝。念安，
爸爸给你取这个名儿就一个意思，往后的日子，咱们全家平平安安。妈，您先喝。好，还是闺女疼我。那我呢？你自己盛。他不知道大人在笑什么，他只知道这屋里的声音都是暖的，窗外的太阳很好，汤是热的，饭是香的，每一口都是自己人盛的，没有人逼谁喝，没有人举着手机拍，想喝就喝，不想喝就放下，这就是家，这就够了。